美国三个年纪轻轻的恐龙迷，2022年暑假在北达科他州践行时，碰上恐龙化石，意外发现罕见的幼年暴龙遗骸。2022年7月，当时7岁的连恩和他10岁的哥哥杰星，以及9岁表哥凯登，在北达科他州西南部城市约16公里远的地方践行，找化石。走着走着，注意到有一根大腿骨从地面凹出来。结果，这是6700万年前极具罕见的幼年暴龙标本，而这将提供重要线索，一探堪称恐龙之王的暴龙成长史过程。古生物学家估量，这只青少年暴龙重约1630公斤，鼻尖到尾巴长度约达7.6公尺，站立高度达3公尺，体型约为成年暴龙的2/3大。据信，死时约在13到15岁之间，暴龙约于18到21岁完全长大。目前已知的最大暴龙是芝加哥菲尔德博物馆一名名为苏的标本，长约12.3公尺。不过现年12岁的星杰立志成为古生物学家，坦言这是我一辈子的梦想。也许是因为我看了电影《侏罗纪公园》，又找到了这个暴龙化石。他也鼓励其他孩子们放下手中的电子产品出去践行。有关这次恐龙现行记的纪录片将于21日在100多个城市以 IMAX、3D 等格式上映。